Hello， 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所的阿修。不知道你是不是也跟我一樣，覺得每年都要去打流感疫苗，現在連 COVID-19 也好像快變成年度公事了，真的有點煩。你不好奇嗎？為什麼我們不能像小時候打麻疹疫苗那樣，打一次就一勞永逸？這背後的原因其實牽涉到一場我們免疫系統跟病毒之間已經打了幾十年的軍備競賽。今天這集我會帶你一步步拆解這個大哉問。首先，我們會搞懂為什麼疫苗需要年年打。接着，我會帶你認識我們身體裡兩支最關鍵的免疫部隊。再來，我們會聚焦在科學家眼中的疫苗聖杯 T 細胞。然後，我們會看到開發這種通用疫苗到底遇到了哪3道巨大的高牆，以及科學家們是用多麼聰明的策略把它們一一破解。最後，我們會一起來看看這項技術將如何為下一次的大流行畫出一張全新的作戰藍圖。好的，我們直接切入核心問題：為什麼流感疫苗、冠狀病毒疫苗好像沒辦法像其他疫苗一樣給我們終身的保護力？答案其實很簡單。因為這些病毒根本就是一個移動的靶心，它們演化的速度太快了，不斷的在變異，導致我們去年才剛建立好的免疫防線，到了今年可能就已經過時了。這些病毒為了躲開我們免疫系統的追殺，主要用了2種策略。你可以把它們想象成一個是小規模的偽裝，另一個則是徹頭徹尾直接改頭換面。接下來，我們就來拆解這2種超級狡猾的生存之道。好，我們先來看第一種，叫做抗原漂變。這東西啊，你可以把它想成病毒每年就換一件顏色啊、款式啊，稍微有點不一樣的外套。這些其實是病毒在複製自己的過程中發生了一些非常微小、慢慢累積的基因突變。雖然變化不大，但就足以讓我們的免疫系統有點認不出來了。這也就是為什麼我們需要季節性的疫苗來更新。那另一種就危險得多了，叫做抗原轉變。這不只是換外套，這根本就像是病毒直接換了一個人。它通常發生在病毒跑到其他動物，像是豬或鳥的體內，進行了一場基因大洗牌，結果就組合出一個我們人類免疫系統從來沒見過、完全陌生的全新病毒。這種情況只要一發生，就非常有可能引爆一場全球性的大流行。OK， 了解了敵人的策略之後，我們回頭來看看自己家裡的防衛系統。我們的後天免疫力主要就是由2支軍隊組成的，他們也是現在疫苗主要動員的對象。一支叫 B 細胞，另一支叫 T 細胞。首先是 B 細胞，它就像我們身體的邊境巡邏隊，它們會產生一種叫抗體的武器，專門去辨識病毒表面的蛋白質，也就是我們剛剛講的病毒穿的那件外套。只要一認出是敵人，抗體就會馬上衝上去，把它們團團包圍，擋住，不讓病毒入侵我們的細胞。這道防線非常關鍵，但缺點也很明顯，就是一旦病毒換了外套，也就是發生了抗原漂變或轉變，那 B 細胞產生的抗體很可能就認不出來了。那萬一病毒真的那麼厲害，突破了邊境防線，跑進我們細胞裡了呢？別擔心，這時候我們體內的特種部隊，也就是 T 細胞就要出場了。T 細胞最厲害的地方在於，他們根本不看病毒穿什麼外套，他們會直接去檢查我們每一個細胞的身份證。一旦發現某個細胞被病毒感染了，這個被感染的細胞就會把病毒的一些內部零件碎片擺到自己的細胞表面上，這就像是在發出一個求救信號。T 細胞只要一看到這個信號，就會非常精準地找出並且清除掉這些已經被感染的叛變細胞，從內部直接瓦解病毒的複製工廠。我們把剛剛講的重點快速整理一下。B 細胞產生的抗體是我們的外部防線，在病毒進來之前就把它攔截掉，但缺點是很容易被病毒的偽裝給騙過。而 T 細胞就是我們的內部掃蕩部隊，專門負責清除那些已經被攻陷的細胞。也正因為 T 細胞有這種獨特的向內看的能力，能夠鎖定病毒比較不會變的核心，它才成為了科學家們追逐通用疫苗的最大希望。接下來我們進入下一個關鍵點。既然 T 細胞能辨識病毒內部那些比較不容易變動的部分，這又給了科學家一個超棒的靈感。那我們有沒有辦法設計一種疫苗，專門來訓練我們的 T 細胞，讓他們去辨識那些在所有病毒株裡面都共通的、幾乎不變的核心零件呢？
我覺得這句話完美點出了通用疫苗的核心思想。那些在不同病毒株之間長得都非常像、不太會突變的內部區域，我們就叫它保守區段。而 T 細胞真正去辨識的是這些保守區段上面的一些極小的片段。你可以把它想象成產品序號上面的一小段條碼。學術上這就叫做抗原決定位，也就是 epitopes。不管病毒外觀的烤漆顏色怎麼變，這些刻在引擎上的條碼始終都在。這就是 T 細胞通用疫苗要瞄準的終極目標。你想想看，如果這項技術真的成功了，好處是顯而易見的，它將能提供一種廣效性的保護力，不只可以對抗現在所有的流感或冠狀病毒變異株，甚至對於未來可能從動物傳到人類身上的那種全新的病毒，也能提供最基礎的防禦力。這等於是從過去那種猜題式的每年更新疫苗，轉變成一種抓到解題通則的全新策略。这個想法聽起來是不是非常完美？但問題來了，為什麼幾十年過去了，我們手上還是沒有這種疫苗？那是因為在理想跟現實之間，其實橫亘着3道非常巨大的科學高牆，讓這個目標變得超級無敵困難。如果你正在聽這一部分，非常值得你筆記。這3道高牆分別是：第一，病毒身上有成千上萬個蛋白質零件，你要怎麼準確找出那些真正保守不變，又能有效激發免疫反應的目標？第二，怎麼克服我們人類免疫系統的巨大遺傳多樣性？第三，就算你成功了，你要怎麼確保你誘導出來的 T 細胞是對的種類，而且還被送到了對的地方，也就是呼吸道這個主戰場？不過，科學家們並沒有被這些高牆給擋住。接下來，我就要來為你揭示他們是如何運用一些非常絕妙的策略，逐一攻破這3大難關。這也是整個故事最精彩的部分。而且有趣的是，他們是從那道看起來最棘手、最不可能解決的牆開始動手的。好，這就是第2道高牆。說真的，這也是過去幾十年來讓所有科學家都快要放棄的一個大魔王，叫做 HLA 多樣性問題。我們剛剛說，被感染的細胞會把病毒碎片呈現在一個叫 HLA 的展示盤上面。但問題就在於，這個展示盤的基因是我們人類體內最多樣化的一組基因。這意味着什麼？這意味着你、我、他，我們每個人的展示盤幾乎都不一樣。你想想看，這根本就像是要你打造一把萬能鑰匙，結果全世界70億人，每個人家的鎖孔都不一樣。這個問題的複雜程度在過去一直被認為是根本無解的。面對這種幾乎是天文數字的組合，科學家真的束手無策，一度以為這條路根本走不通了。他們以為可能需要設計成千上萬種組合，才能勉強覆蓋全球人口。但科學的奇妙就在這裡，他們發現解開這個死結的密碼，不是什麼複雜到不行的公式，而是一個你可能完全想不到的簡單到不可思議的數字。這個數字就是7。這就是整個研究的啊哈時刻。經過大規模的數據分析之後，科學家發現，在像台灣這樣的族群裡面，其實只要鎖定最常見的7種 HLA 類型，居然就能涵蓋超過95%的人口。這代表什麼？這代表我們根本不需要為每個人量身定做疫苗，我們只需要設計一款疫苗，裡面包含能夠對應這7種主流鑰匙孔的病毒目標組合，就幾乎能保護社會上的每一個人了。問題瞬間從不可能變成了可能。OK， 解決了最難的人類多樣性問題，我們還剩下第3道牆要攻破，那就是部隊訓練好了，要怎麼把他們精準地投放到真正的第一線戰場，也就是我們的呼吸道呢？為此，科學家設計了一個非常聰明的2步驟，叫做啟動增援策略。第一步，啟動，是透過我們很熟悉的皮下注射，這就像是在全國範圍內先訓練出一支精銳的特種部隊。但關鍵在第2步增援，他們改用鼻腔噴霧劑，直接在呼吸道這個前線發出信號。這個動作就像是發出一道召集令，能有效地把全身的 T 細胞大軍吸引過來，讓他們在肺部就地駐紮，轉化成戰鬥力最強、反應也最快的組織駐留記憶 T 細胞。
這個策略的效果有多驚人？在動物實驗中，結合了奈米顆粒傳輸系統的這種啟動增援疫苗，展現了前所未見的保護力。接種過疫苗的動物在感染病毒之後，它們肺部的病毒量是急劇下降，甚至在感染後第7天就完全測不到了。這幾乎達到了一種我們稱之為清除性免疫的理想狀態，也就是徹底消滅病毒。我們已經看到科學家怎麼破解了人類多樣性跟部隊部署這2大難題，但這一切都建立在一個基礎之上，也就是第一道高牆。我們究竟是如何從病毒數千種零件中精準找出那些不變的產品序號呢？這就要歸功於現代的尖端技術了。科學家透過基因工程，先打造出只帶有一種特定 HOA 鑰匙孔的細胞，接着讓病毒去感染這些細胞，最後再用一種叫做質譜儀的高精密儀器去分析。這就像是用超高解析度的顯微鏡去一個一個看清楚，到底是病毒的哪一小段碎片被哪一種特定的鑰匙孔給呈現了出來。透過這種方式，他們才得以建立起一份精準的標靶清單。這引發了另一個思考：這整套技術的突破，它的意義遠遠不止於流感或是新冠疫苗而已。它其實是建立了一個可以快速應對新型呼吸道病毒的作戰平台。你可以想象一下未來的畫面，我們可以先建立一個疫苗資料庫，裡面儲存了針對各種病毒家族保守區段的標靶組合。一旦世界上出現了新的未知病毒，我們就能快速從這個資料庫裡面挑選出最有可能的標靶，然後透過先進的 mRNA 技術快速合成疫苗，並且採用啟動增援的策略來進行部署。這將會大大縮短我們應對下一次大流行的反應時間。總結來說，這真的是一個典範轉移。我們正從過去那種老是追着病毒表面外觀跑的被動策略，轉向一種主動攻擊病毒不變核心的全新思維。這不僅能提供更廣泛的保護力，也意味着更持久的免疫力，讓我們有機會真正擺脫年年打針的這種循環。好，我們來快速總結一下今天最重要的幾個觀念。我們之所以需要年年打疫苗，是因為病毒總是在變換它的外套。但我們的免疫系統其實有一支特種部隊 T 細胞，能夠看穿這些偽裝，直擊病毒不變的核心。而整個通用疫苗的突破口，就藏在那個神奇的數字7，以及啟動增援這個聰明的部署策略裡。那麼這整套平台技術是否真的能成為我們抵禦下一次未知病毒 X 大流行的終極武器呢？這或許是未來幾年最值得我們關注的科學進展了。今天內容就到這邊，如果你覺得這集有幫助，記得馬上點讚、加訂閱、加開啟小鈴鐺，我們正在衝訂閱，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們下次見，拜拜。